话休饶舌，一日正轮该花子徐家摆酒会茶，这花家就在西门庆井隔壁，内官家摆酒甚是丰盛，众兄弟都到了，因西门庆有事约午后才来，都等他不肯先坐，少请西门庆来到，然后叙礼让座。东家按西门庆居首席，两个妓女琵琶筝琴在席前弹唱，端的说不尽梨园娇艳，色艺双全。但见罗衣叠雪，宝髻堆云，樱桃口，杏脸桃腮，杨柳腰，兰心蕙杏，歌喉婉转，声如枝上流莺，舞态翩跹，影似花间凤转，羌衣古调，音出天然，五回明月坠秦楼，歌斜行云遮楚馆，高低紧慢暗宫商，轻重急徐衣格调，征牌燕柱声声慢，板拍红牙字字新。少请酒过三巡，歌吟两套，两个唱的放下乐器，向前花枝摇盏般来磕头。西门庆呼戴安书袋内取两封赏赐，每人二钱，拜谢了下去。因问东家花子虚道，这位姐儿上姓端的会唱，东家未及答应，英伯爵插口道，大官人多忘事，就不认得了，这弹筝的是花二哥令翠，勾栏后巷无银儿，这弹琵琶的就是我前日说的李三妈的女儿李桂清的妹子，小名叫做桂姐，你家中见放着她的亲姑娘，如何推不认得？西门庆笑道，原来就是她，我六年不见，不想就出落的嫩般成人了。落后酒栏上席来递酒，这桂姐殷勤劝酒，情话盘桓。西门庆因问，你三妈与姐姐桂清在家做什么，怎的不来我家看看你姑娘？桂姐道，俺妈从去岁不好了一场，至今腿脚半边通动不得，只扶着人走，俺姐姐桂清被怀上一个客人包了半年，常接到店里住，两三日不放来家，家中好不无人，只靠着我逐日出来共唱，好不辛苦，时常也想着往宅里看看姑娘，白不得个闲，爹许久怎的也不在里边走走，几时放姑娘家去看看俺妈也好。西门庆见他一团和气，说话乖觉灵便，就有几分留恋之意，说道，我今日约两位好朋友送你家去，你意下如何？桂姐道，爹休哄我，你肯贵人脚踏俺见地。西门庆道，我不哄你，便向袖中取出汗巾连挑牙与香茶盒，递与桂姐收了。桂姐道，多攒去，如今使宝儿先家去先说一声，做个预备。西门庆道，只待人散一同起身，少请递毕酒，约掌灯人散时分，西门庆约下英伯爵谢西大，也不到家，罗马同送桂姐静静勾栏往李家去，正是陷人坑，土窖般暗开绝，迷魂洞，囚牢般巧气叠，捡尸场，屠铺般名排列，整一位死温存活打劫，招牌大字书者，买俏金，哥哥羞扯，缠头紧，婆婆自接，卖花钱，姐姐不奢。西门庆等送桂姐轿子到门首，李桂清迎门接入堂中，见毕礼数，请老妈出来拜见。不一时，千婆扶拐而出，半边胳膊都动弹不得。见了西门庆，道了万福，说道：“天莫天莫，姐夫贵人哪阵风刮得你到这里？”西门庆笑道：“一向穷冗，没曾来得，老妈休怪。”千婆又向英谢二人说道：“二位怎的也不来走走？”伯爵道：“便是白不得闲，今日在花家会茶，遇见桂姐，因此同西门爹送回来，快看酒来，俺们乐饮三杯。”千婆让三位上手坐了，一面点茶，一面打抹春台，收拾酒菜，少请掌上灯烛，酒肴罗列，桂姐从新房中打扮出来，旁边陪坐，免不得姐妹两个金樽满饭，玉软同调，歌唱递酒，正是琉璃中琥珀浓，小槽酒滴珍珠红，
烹龙刨凤玉之气，罗帷绣卧为香风，吹龙笛击驼鼓，皓齿歌戏腰舞，旷世青春莫虚度，银缸掩映娇娥语，不到刘伶坟上去。当下姊妹两个唱了一套，席上觥筹交错饮酒。西门庆向桂卿道：“今日二位在此，久闻桂姐善舞能歌难曲，何不请歌一词，奉劝二位一杯酒。”英伯爵道：“我又不当启动，借大官人余光，洗耳愿听佳音。”那桂姐坐着只是笑，半晌不动身。原来西门庆有心要梳拢桂姐，故先所落他唱。那院中婆娘见识精明，早已看破了八九分。桂卿在旁就先开口说道：“我家桂姐从小养得娇，自来生得腼腆，不肯对人胡乱便唱。”于是西门庆便叫戴安书袋内取出五两一锭银子来，放在桌上，说道：“这些不当什么，全与桂姐为脂粉之需，改日另送几套织金衣服。”桂姐连忙起身谢了，先令丫鬟收去，方才下席来唱。这桂姐虽年纪不多，却色艺过人，当下不慌不忙，轻拂罗袖，摆动香裙，袖口边耷拉着一方银红搓碎的落花流水汗巾儿，歌唱道：“祝云飞，举止从容，压尽勾栏占上风，行动香风送，频使人轻重，插玉杵污泥中起繁庸，一曲宫商满座皆惊动，胜似襄王一梦中，胜似襄王一梦中。”唱毕，把个西门庆喜欢的没入脚处，吩咐戴安回马家去。晚夕就在李桂卿房里歇了一宿，紧着西门庆要梳拢这女子，又被英伯爵谢希大两个一力撺掇，就上了道。次日使小厮往家去拿五十两银子，断铺内讨四件衣裳要梳拢桂姐。那李娇儿听见要梳拢她的侄女，如何不喜，连忙拿了一锭大元宝赋予戴安，拿到院中打头面做衣服，订桌席，吹弹歌舞，花团锦簇，饮三日喜酒。英伯爵谢希大又约会了孙寡嘴、祝十念、常志杰，每人出五份份子，都来贺他。铺的盖的都是西门庆出，每日大酒大肉，在院中玩耍不在话下。舞裙歌板逐时新，散尽黄金值此身，寄与妇儿修报帖，简如良药可医贫。